看这，好，不会动了嘛，对不对？好哦，是对角，这个跟这个会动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插片，哦，也形状，这是粗粗嘛，粗粗安尼嘛，对不对？哦，安尼。这个我会记啊，敢若老灵媒呢，无啥会记啊。好，正常你现在它是不能导电的哦。哎，你导电的无正常啊！哇，没导电你有看啊？你看那个指针，对不对？啊，这真正做歹翕的，我就尽量分享您看。好，完全都不会动。啊，所以完全不会动的时候，你把它插电上去有无？伊就会误以为你完全袂导通的时候，伊有一个压力开关有无？它这个部分两枚压力到的时候，它点下去，伊这会这一支跟这一支才会导通。啊，这两个是可能高压伤悬的时候，伊才会跳开。好，我们要把它装上去了。啊，这个要怎么装呢？就直接装起来就好啊。啊，这伊的料号我唔知影啦，哦，我会记这个唔知是好啊坏。好，直上。